读取网站的纯文字档，那在我们新的版的功能里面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就是我们可以读取网站下的纯文字档。那如果你有纯文字档放在网站下，是可以经由这个积木把它读出来的。那例如我们在Open Data 里面，这个是台中市的公共自行车租借的资料，它是一个 CSV。我们知道 CSV 都是纯文字的，那所以我们可以经由这样子，这个积木把它读出来。我们秀一下，现在没有资料，读取这个网站的纯文字的，它会秀出很多资料，很多笔资料。那我们可以怎么做？那我们可以让它说出这个资料的第几笔资料，这个网站的第几笔资料。那你要看第一笔资料是它的 title， 没什么太大意义。第二笔资料啊，这是叫丰甲大学哪里的资料。那可以经由这样子把纯文字档当作我们的资料库输入到Squish 3里面。